别揉一个。哇！吃面包。吃面包。沾番茄酱，你沾什么啊？哦哦。是 ketchup。ketchup。对。吃下去，拿起来吃啊。沾 ketchup， 慢。ketchup 好吃。慢慢吃。哦，罗燕，礼拜二你就1岁半了。17号你就1岁半了。对，拿，慢慢拿 ketchup。哦。哎呀，你的杯子推进去。推进去。推进去，小心。对，不然会掉下去。你要喝水啊。对。喝一口水先。哇，罗燕好棒哦。没有了，我看，爸爸做什么？倒。对，放着，推过来，杯子推过来。推进来一点。推过来。好，把它。不客气。杯子对，喝，罗燕喝。推进来，杯子推进去，对，不要放在边边，会掉下去。沫，好棒哦！继续吃。继续吃一个，再吃面包，沾什么啊？你要沾什么？沾 ketchup。好吃 ？Oui ou non？ Oui ou non？ 好吃 ？Oui ou non？ 不好吃？好吃？哪一个？维多多。对。ketchup 啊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不好吃。好不好吃？Oui ou non？ 好，再吃一个。要不要再吃一个？还是不要了？Fini？ 真的不吃了？要不要再吃一个？最后一个。没关系。沾 ketchup。好，喝个水就好了。再喝个水。好，喝个水。好啦，吃饱了吗？吃饱了 ，Fini。爸爸木。好，爸爸木啊，你吃饱的话，你就把盘子推进来一点点，把盘子也推进去一点点，对，推，OK，Fini。好，吃饱啦，开心啦。又要吃啊？你要吃？You want more？ 好啦，拜拜 ，Lorian。Cheese，你会不会 cheese？ 嗨，来，你看 cheese。来呀，飘飘。哎，你会不会这样子 cheese？ 哎，哭。啊，B 叔呢？拜拜。